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 大家好, 我 Stan. 今天收到了很多网友们的私讯, 说想要了解一下 TWICE 지유新网络综艺节目的这张写着我要举报的缩图韩国网友们的反应首先在该影片的留言区可以看到很多中文留言表示지유穿着黑色衣服绑着头发的样子和2016年子瑜的道歉影片太相似这对子瑜非常不尊重也很伤粉丝们的心目前在韩网在剪辑这个影片的时间为止只有一个叫做 Inband论坛在讨论这件事情 所以我就整理了一下这个论坛以及YouTube影片底下的韩国网友们的留言。 为什么这个影片会有问题我真的不懂原本当YouTuber发生争议时他们会穿着黑色衣服拍摄道歉影片 然后其他YouTuber就会模仿这种风格 拍摄类似道歉的影片但最后转折成介绍新东西的方式这个影片不也和那些影片一样吗我看过了子瑜的道歉影片我真的不知道有什么相同之处值得被批评 那么其他模仿道歉影片风格的YouTuber也都在模仿子瑜的影片吗然后就算退100步 假设是在模仿子瑜的道歉影片为什么同一个团队的成员会故意做出会引起争议的事情呢 甚至还是团队队长 如果子瑜的道歉影片在YouTube上只有一个 还说得过去真的我不明白为什么会变成这么大的争议穿着黑衣服搭配马尾的样子确实让人稍微联想到子瑜那时的样子 其他国家的ONCE应该很清楚 基友是怎么照顾子瑜的所以他们可能会认为这只是一常小插曲但我也在一定程度上理解台湾粉丝的感受希望这件事能够顺利解决不要有进一步的麻烦穿着黑色衣服拍摄道歉影片在韩国真的是非常普遍和常见的迷因绝对不是象征特定对象 常理来说作为长寿组合的队长其友不可能会针对子瑜反而是那些硬要联想到那件事的台湾人可能会让子瑜感到更加困难我不是 TWICE 的粉丝而是 OTV 频道的订阅者刚好经过看到评论区乱七八糟就随便留了一条评论穿黑衣拍摄道歉影片在韩国只是一个常见的 YouTuber 影片模板但不熟悉的海外粉丝却自己想象正在发起网络攻击虽然可能会因为让人想起子瑜的事件而感到不舒服但以这种方式攻击同一团队的成员子瑜肯定也不会感激到底是在做什么 让他们两个都感到不舒服这个影片当然不是在嘲笑子瑜子瑜在韩国非常受爱戴是最有知名度且以没有黑粉而著名的爱豆开头的影片是韩国最近综艺节目中经常使用的挑衅迷因很遗憾他被误解了希望制作团队能下架影片来消除误解也请不要怀疑 TWICE 成员之间的友谊 TWICE 在韩国以成员间良好的团队和友谊著称几乎可以说是女团中友谊最好的代名词还想说哇又是什么胡说八道原来是触动了创伤感觉有点对不起对于不熟悉韩国 YouTube 迷因的人来说确实容易误解真希望他们快点下架这个影片真让人生气为什么要骂基友真是疯了看到台湾 ONCE 在留言区的愤怒作为韩国 ONCE 我来写一下我也认为应该修改这部分首先作为一名 ONCE 当我第一次看到预告片时只是想看基友参加的综艺节目根本没有想到过去的台湾国旗事件不知道其他国家怎样 但在韩国很多时候当 YouTuber 发生争议时他们都会穿黑衣拍摄道歉影片看来这次拍摄是模仿这种情形在韩国这种故意做 吸取眼球的行为非常普遍但在这过程中基友和策划者可能都没意识到无论是有意或无意只要有引起争议的可能性并且有人因此受伤那就是不对的希望能快速修正这个不只是台湾的立场身为韩国 ONCE 也是不受欢迎的模仿现在两岸关系本来就比那时更加敏感如果这时候娱乐圈再次成为话题肯定没有好处我认为如果是包含台湾成员的团体这样的企划也应该要小心从出道到现在一直是 TWICE 的粉丝个人感觉到自己已经 有足够的经验可以笑着看过这些但看来每个人感受都不一样基友不可能不知道当时子瑜的情况如果在子瑜或其他成员之间有过争议他应该不会这样做如果这样制作出来就表示团队内部也没有问题即便这样似乎没有必要选择这样的概念感觉是自找麻烦不过看起来可能不会有特别的处理就这样过去了 跟YouTube影片底下的留言不一样这个论坛的留言90%以上都是在指责这个企划其实我不否认韩国确实有学网红道歉的梗但也是有穿白衣服道歉的网红也有穿白衣服模仿道歉的网红毕竟对内发生过那样的事情如果能够再细心一点的话应该就能避免这种争议唉 虽然目前没有其他论坛或者新闻在讨论这件事情，但可能是影片底下的留言特别乱，该频道已经换了缩图，也剪掉了那一段。所以，对于这个争议，大家觉得怎么样呢？